在这段时期，科技又一次取得了飞跃性的发展，人体冬眠技术和曲速引擎相继出现，人类开始相继在太阳系中建立殖民地。与此同时，科学家多兰鲁斯提出了大胆的计划，他试图在太阳系外建立殖民地。他利用囚犯进行实验，发现其中的一部分人具有潜在的灵能潜能。他希望经过世代的演化，成为拥有心灵感应能力的新人类。因此，这些囚犯被分别装进搭载人工智慧代号阿特拉斯的4艘殖民船，被射上太空，分别为黎甘号、雅各号、纳吉尔法号和塞伦格号。然而，在旅途中，殖民船因为太阳风暴失去了原来要前往的坐标与原有的地球坐标。这4艘殖民船在太空中以超光速的方式盲目的行驶近6万光年，最终抵达了名为克普鲁的新区。由于曲速引擎接近融化造成损坏，这些殖民船迫降在星系中最近的星球。